现在是几点了？现在时间是晚上8:33。啊、哦，8:33开始荣耀啊、嗯！先用什么荣啊？那个灭菌用水。灭菌用水多少？29毫升。29毫升啊、嗯、啊，好。然后放进去了就变成30毫升了。哦。是它融完了之后，然后抽20毫升，20的话，30，20，150是30，那相当于10毫升就是50。每个瓶都取20毫升。20毫升，对，加起来正好是200。100毫克。对，正好是加起来是200，因为两瓶就正好是200毫克。手机是200毫克。嗯，对，嗯。然后融了那个350毫升的盐水里面。哦，350毫升。嗯，那就是生理盐水。好的，好的。对，对，您动作真熟练。对，8:33。它融完了之后，这个颜色是个。但应该有气泡是吧？嗯、哦，待会儿咱们静置一下，看看它是不是那个就完全清亮的了。很快哈、啊，嗯，非常快，非常快。这个量是多少？微混。嗯。这个量是多少？这量？350毫升。350。200毫克的药物。嗯。你拿起来我看一眼啊啊、嗯嗯，看看。总量是390毫升。是清亮，你再转一下。浑吗？你觉得有一点，有一点是一点点颗粒，有一点点颗粒在里面，乳白色的哈。对对对，一点点颗粒，有一点点，有一点点。让它再静立一下，再定一下，再静，好多了哈。刚才可能是有气泡，你看现在基本上就很清亮了，这个，是吧？就咱第一个病人是68岁男性，是吧？对。好的。非常好，咱们的输液速度是保持在。